尊敬的各位老师，亲爱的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建筑学院的2019级直博生张林，很荣幸能够作为新生代表在这里发言。今天来自全球100多个国家的同学们相聚在这里，虽然我们的国籍、民族、家乡、专业不尽相同，但今天我们拥有了一个共同的名字——清华人。也许我们每一位新同学都有着不同的学术背景或工作经历，但我们一定都曾有一个共同的清华梦。我的清华梦始于每一个人都耳熟能详的名字——吴良镛先生。我本科就读于中央美术学院，有一天我偶然知道母校优美的校园规划设计出自吴良镛先生之手，从那时起我的心中便埋下了一颗清华梦的种子。在吴先生的感召与启发下，我鞭策着自己不断默默浇灌着心中那颗种子。我在无数的夜晚里埋头于浩瀚的图纸，我全身心地投入每一次参与设计的宝贵机会，我始终努力探索着建筑设计中无穷无尽的变化与融合。而今天这颗种子终于开花结果了，我正式成为了一名清华人，而我的博士生导师正是吴良镛先生当年的博士生朱文一教授。这不得不说是一段奇妙的清华缘。我相信在座的每一位同学都与清华有着一段美丽而又励志的故事，也正是因此我们今天才能够相聚在这最好的清华缘里，踌躇满志地规划着自己未来的学习、科研和生活。我们已经等不及去艺术博物馆瞻仰来自全世界的艺术瑰宝，感受文化的多元与醇厚。我们已经等不及去实地考察一下东操、西操、北操、子操到底哪个更适合夜跑，哪个更适合晨练。我们想随着天文系一同去仰望星空，更想让清华简带着我们回到那段尘封的历史。我们欣喜地看到清华不断描绘出一个个崭新的画面，正如我们很早就听过的那句话，清华足够大，给你无限可能。我们明白清华赋予我们的是广阔的平台，是宝贵的机遇，同时也是许多未知的挑战。面对着未来或许并不平坦的道路，我们更需要保持旺盛的探索能力，锤炼坚韧的恒心毅力，打造过硬的本领实力，来坚守住最原初的梦想。充满好奇，挑战未知，我们要保持旺盛的探索能力。在暑期团校的讲座上，薛其坤老师鞭策我们说，要多读几本看不懂的书，保持对新概念、新知识的强烈兴趣。相比起停留在研究的安全区，我更希望能够在以往未曾涉猎过的领域中考索探微。相比起固守着自己的专业方向，我更希望在微沙龙中听一听来自不同专业同学提出的建议。相比起日复一日的闭门造车，我更希望在海内外各类实践交流项目中获得突破边界的灵感。中西融汇、古今贯通、文理渗透的办学特色时刻提醒着我们，作为清华人应该时时注重扩展视野、开拓思路，要鼓起勇气去探索我们好奇的未知领域。脚踏实地，笃学力行，我们要锤炼坚韧的恒心毅力。犹记得建筑大师、清华老学长梁思成先生
曾在扬子江畔的李庄度过了9年常人难以想象的艰苦岁月，期间甚至当掉了自己最钟爱的钢笔和手表。也正是在这9年里，梁先生写下了中国建筑学科的开山之作《中国建筑史》。一代代清华前辈不仅为今天的科技发展奠定了坚实基础，他们坚韧不拔的意志和品格更成为了我们宝贵的精神财富。我相信今后我们每一个人，无论是奋战在教室里，埋头于图书馆，还是扎根于实验室，只有沉得下心，坐得住板凳，耐得住寂寞，才能收获属于自己的精彩。行健不息，勇担使命，我们要打造过硬的本领实力。在研究城镇化课题的过程中，我曾走访过多个乡村，令我惊奇的是，在很多乡村振兴的道路上都出现了清华人的身影。这让我意识到，夯实自己的知识与能力，并运用自身所为为祖国的发展提供动力，是清华人永久不变的重要课题。穿梭百年历史，清华人始终将个人命运与国家民族的命运紧密相连，而在喜迎祖国70华诞之际，我们共同走进清华园，更应该努力践行自强不息、厚德载物的精神，打造过硬的本领实力，勇担时代赋予我们的使命，竭尽所学，投身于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光荣事业中。各位同学，今天我们站在新的起跑线上，准备大步向前，去拥抱未来。我们将更加深入地去认识清华，感悟清华，融入清华，并携手建设一个更加美好的清华。让我们一起出发，梦逐真知，惜力同行，在清华建设世界一流大学的道路上，在国家发展、民族复兴、人类进步的进程中，贡献我们的一份力量。谢谢大家。